是需要吏部来任用，但只是吏部不需要再对他进行考试了啊。所以注意，只有唐朝科举考试和用人是两次考试啊。下边第三啊，就是官吏考课制度，考核。唐朝4膳27罪，是吧？4膳是4项基本的要求，所有官员都是这样。27罪，27种不同的行业岗位考核的方式。宋朝考核标准改为4膳3罪，简化了，不那么具体了，啊，它就是一个笼统的啊，这么一个概括性的考试。考科机构有两个啊，就两个系统，一个系统是审官院，主要是考核京朝官，就是中央直属机关官员。考课院是考课地方州县官啊，所以这是两个系统啊。考课的方式也是两种啊，一种是啊这个摩勘制，摩勘制就是年限，任职年限啊，或者是叫资历，那就凭你的这个，包括可以说年龄、工龄、任职年限，哈哈，等等这些基本资格。再有一个叫吏旨制，是实际表现，就是根据你的考勤记录、奖惩的情况啊，是不是受过什么奖励、什么处分啊、出勤情况等等，所以两者结合啊。好，这个是考课啊。第四，行政监察。行政监察秦汉时期正式确立啊，中央设置有御史府啊，这个时候还不叫御史台啊，叫御史府，它是以御史大夫或者御史中丞作为他的长官啊，负责全国行政监察事务。那么京师地区啊，在汉代，在京师地区啊，首都设置司隶校尉，专门监察京师及朝廷文武百官的违法犯罪行为，相当于京城的监察官。那么东汉的时候啊，提高或者说特别重视监察官的这个地位啊，提高他们地位，所以有三独坐的这样一个说法，所以这个三独坐要单独注意一下啊，就是作为一个重点。那也就三独坐指的是三家官员可以在朝廷集会啊议事的时候可以设专席独坐，和其他的文武百官不在一起并列。一个就是御史中丞，御史府的长官，再一个就是司隶校尉，京师地区的监察官，第三个就是尚书令，就是尚书台阁的那个长官，相当于后来事实上的宰相啊，就是主持政务的啊。好，三独坐。第四个，武帝时期的13州部刺史这个设置，这个要作为一个重点啊，就是对地方监察这个制度啊，就是从这儿开始的啊，以前没有啊。唐朝监察制度又进一步发展，第一个就是御史台啊，分置了三院，就是台院、殿院、察院，这就是说它里面首先是职责分工更加细了啊，那么编制人员进一步增多了，当然它管理的事务就多了，所以说明它地位提高了，是吧？而分工又更加细致了啊，所以重点注意三院啊。下边呢是六察官的出现，这个我再提一句啊，就是在我们的那个大概是指南里边啊提到过这个，但是他提的是叫大察官啊，大察官这个如果涉及这个考试，他提到了大察官，你就按大察官记。这个我查阅了一下啊，我查了一下这个资料啊，就是唐书里面的记载，这个实际上啊他是六察官，六察官怎么就变成大察官了呢？你看这个字体，这个字形，对，它这个六跟大很容易混，古代特别是手写是吧，很容易认，有可能就连起来了，是吧？所以我觉得我看了一下，就是这个唐书里面记载就明明确确就六察官，
而六察官更符合他的这个规定啊，凭什么叫大察官？你六察官是六部嘛，是吧？所以我们看，当然这个不作为重点啊，为什么？因为它只是个萌芽。我们提到这个大察官或者六察官，只是为后来明朝的六科给事中，它可以算是一个曾经出现过的一个萌芽，但是它没有形成制度，只是在唐玄宗的时候，曾经由监察御史六位监察御史啊，就是那个察院中派六个人啊，对尚书省的六部来进行监察，所以呢，这个被称为叫六察官啊，但是它还没有完全制度化啊。但是我们要说，后来明朝六科给事中可以往前追溯，哎，就这个时候已经曾经出现过啊。下边明朝，明朝监察制度的强化，第一个就是督察院啊，它的设置，督察院就是来自于那个御史台啊，这个是叫督察院了啊，注意它的名称啊，督察院。那么督察院里边呢，增设它设置有13道监察御史。13道这个监察御史职责是对全国地方13省进行监察的这些官员啊，他有110人之多啊，所以说明什么？就是对地方的监察控制更加严厉了啊，所以这是13道监察御史作为一个重点要注意。除此之外，对中央六部也加强了监察，为什么这样？跟六部地位的提升有关系，是吧？我们刚才讲了，朱元璋废除了这个丞相之后，六部只属于皇帝了，那么六部的地位实际上是提高了，啊，就是六部原来归丞相管，丞相才归皇帝管，现在六部直接归皇帝管，我们说可以算是六个丞相了，是吧？所以地位提高，一方面说明朱元璋对六部的这个看重，但另一方面，越是权力位高权重，皇帝对他们越要严加控制，所以就在六部当中分别安排有给事中这种官员，这样就形成了六科给事中啊。所以六部是行政机构的名称，六科是监察机构的名称，就跟13省是地方行政机构的名称，而13道是监察机构的名称，知道吧？所以这个科道官，后面我们明清时期经常涉及到科道或者科道官，就讲的是监察官，中央和地方的啊。好，这是下边退休。汉朝开始有了退休制度，叫做致仕，是吧？70岁啊，70虚岁啊，退休年龄。后来历代基本如此。好了，第六节司法制度。首先，司法机关，周代的司法机关很简单，大司寇、小司寇，知道这两个名就行了啊，这个不会展开去考的啊。我觉得那考这个司寇能考这个大司寇、小司寇啊，就已经这个题就已经啊，就是没有太大考的必要性，我觉得啊，因为后边有很多更重要的啊，所以知道大司寇、小司寇啊。下边，秦汉时期呢，注意就是廷尉了啊，就是中央最高常设司法机关啊。魏晋北朝时期重要变化，两个变化，这要作为重点的重点啊，这两个，一个就是律博士的出现，这个要注意，就是曹魏在廷尉当中设立，它的性质是一个法律教育和司法培训的这么一个专门的官员或者机构，是吧？所以我们说啊，这个注意这个律博士。第二个就是大理寺，大理寺是北齐把廷尉改名叫做大理寺，从此以后历代政权当中只有元朝没有大理寺啊，其他各代政权都有大理寺，所以我们看北齐的这个重点啊，所以这两个作为重点。下边隋唐司法机关的完善，首先就是构筑了一个三法司分工制约的这么一个体系，
相互分工，相互又有制约。所以我们看到大理寺是审判机关，刑部是司法行政机关，同时负责对重大案件进行复核，所以他同时享有这个监督复核的这种权利啊。这个御史台啊，实际上是对大理寺和刑部的审判事务和司法活动进行监督监察，所以三个机构分工不同，但相互之间有一个相互制约的关系啊。这是普通的审判系统是这样的一个三法司。那么特别审判程序，我们下边两个，一个是三司推事，一个是三司使。三司推事的级别略高于三司使啊，主要它的组成人员啊级别不一样啊。下边法官回避制度，唐朝最先，我们现在看到啊，至少我们现在看到文献记载，唐朝首次明确规定了法官的回避制度。这个呢，我们看到在这是《玉官令》，注意有的书说是《唐六典》首次规定，也对啊。因为《唐六典》我们知道，《唐六典》是一个汇编啊，它里边就汇编了很多法律法规，其中它对《玉官令》直接引用啊，就是在《唐六典》里面它有《玉官令》规定什么什么，是吧？所以有的老师呢就直接就说是《唐六典》里面规定的，是吧？也可以啊，就是《唐六典》引到的《玉官令》规定了啊，所以这两个都算对啊。这是最早的法官回避制度啊。其实要按说啊，我们说前面的五过之疵，周代的五过之疵其中已经含有回避的这种性质啊，已经有，但是它还不是我们这儿说的直接规定你要回避，它只是说你如果和当事人之间有一定的这个关系啊，或者说有妨碍这个司法公正的某些关系，那么就不能这样去判案，如果这样判案，那就有可能构成无过之疵了。而它并不是说明确从回避的角度去规定，只是说从你因此而构成徇私舞弊的这种，那么才去追究责任啊。而这儿是正面直接规定必须要回避，这就所谓换推。推是推官，推官就是我们说的推事，也就是我们说的审判人员，更换审判人员啊。下边呢，宋朝主要是一个啊审刑院的废立。先来说立，设立是北宋初年宋太宗的时候啊，直接在宫廷内设立了审刑院，对于上报到中央的重大案件或者疑难案件，由这个审刑院来登记备案，然后来分配审理，最后再经复核。所以实际上它是凌驾于大理寺和刑部之上的一个机构啊。所以到了神宗的时候就把它给撤掉了啊，就认为它重叠嘛啊。那么但是临时发生重大案件，有时候组成临时特别法庭，这样的话就有两种情况，一种是皇帝下令组成的这种临时审判机关，叫做制勘院，它是由朝官们，就是中央的一些高级官员组成的，这个级别比较高啊。还有一种就是由中书省组织的地方的某些重要官员组成的临时特别法庭，这种呢叫做推勘院，级别略低一点啊。所以注意这个审刑院它的设置和废除，以及制勘院、推勘院的临时设立，这种不是常设的了啊。元朝司法机关的多元化，主要是强调的就是不同人，就不同民族、不同类别的人由不同的司法机关管辖，所以它的司法机关呈现一个多元化的这样一个特点啊。那么我们来看它的第一，首先第一点，中央不设大理寺，这是第一个要重点注意，千万要记住，不含糊，不要含糊啊，就这个问题现在就把它记到脑子里啊。那么中央不设立大理寺啊，那么大理寺的这个职权
就分解成为其他机构来管，其中一个就是最高的一个，就是大宗政府，他的审理的对象是蒙古的王公贵族，也包括一些色目人的这些高级贵族的这种案件，所以他管辖的是这种啊身份地位最高的这一部分人，而这部分人因为他是不归普通机关来管辖的，啊，这是第一个，也是一个重点，就大宗政府。那么大宗政府的来源是来源于蒙古族原来的一个调解机构，就是所谓的扎鲁呼赤啊，也叫扎鲁花赤啊，就是这个断使官啊。那么刑部就替代了原来大理寺的主要的审判事务，所以这个机构名称，这个机构的这个职，权限改变了。啊，所以刑部成为最高审判机关啊。另外一个就是宣政院啊，宣政院呢是宗教事务管理机构，因而对于宗教类的案件、佛教事务案件以及佛教地区，也就是吐蕃地区的上报上诉案件，那么就由他来管啊。所以这个宣政院作为一个重点啊。下边采用约会问案制度是他一个重要变化。约会问案是讲的不同类别，不同类别的人，双方当事人构成的这种纠纷案件，是吧？那么原被告分属于不同司法机构管，怎么办？就是双方的司法机构共同约会，共同来审案。这个其实类似于我们后世说的会审啊，但是它不叫会审，它叫约会问案。所以这是元朝很有特色的一个东西啊。这只有就是元朝这种，因为他这种啊，这个国民国家呀啊，这个不同民族不同类别的人啊，他的这个司法机关是多元化，所以才会出现这种约会问案啊。第七，明朝三法司的变化。明朝三法司的变化，第一个重要变化就是他职责分工。首先，刑部现在继续负责审判，而大理寺它恢复重建，现在只负责复核了，相当于隋唐宋的时候那个刑部的职责，是吧？那么御史台改为督察院啊，仍然负责监察啊。好，这是第一个问题，要注意三法司的变化，这个千万要注意，跟隋唐宋不同。第二，场外的法外司法。这个不作为重点啊，这个要注意一下，就是它不属于正常的司法机构啊，所以它与法外的这种司法机构啊，注意它的不同隶属啊，场位是两个系统。下边申明庭掌民间调解，这个作为一个重点，结合前面的教民榜文啊，我们就可以看出来，它实际上是教民榜文的这样一个规定之下慢慢组成的这么一个执行机构啊，就是民间调解机构，这个我就不在这说了啊。所以这个申明庭作为一个重点。清朝在三法司之外啊，增设了一些满族的啊以及少数民族地区的这种案件的特殊司法机关，这一点跟元朝非常相似啊，这种民族性这种特性啊。这里面主要重点，我想第一个就是注意，三法司不说了啊，三法司跟那个元朝跟明朝完全一样啊。下边呢，特殊的就是一个就是宗人府，负责皇族宗室的诉讼案件，相当于元朝这个大宗政府啊。但是注意这两个机构不要弄混啊。再有一个就是理藩院，理藩院是负责少数民族地区事务的。所以它属于一个民族事务管理机构，因此少数民族地区的这种案件上到中央，上报到中央就由理藩院来管辖。所以在这儿，理藩院和宣政院不要弄混，一个是宗教事务机构，一个是民族事务机构，知道吧？所以这两个要注意啊，不要弄混。好了，重点就注意这个宗人府和理藩院啊。下边第二，诉讼审判制度。诉讼审判首先第一个程序就是告诉，就是起诉啊。
周代诉讼制度初步开始形成啊。那么这儿强调了第一就是狱和讼它的划分，就是刑事诉讼和民事诉讼的不同名称啊。第二个，刑事诉讼要交纳诉讼费啊，就是均金，民事诉讼也要交纳诉讼费，叫做数时。所以注意这两个诉讼费的名称啊。第二，秦汉以后它的诉讼限制，首先秦律里面规定的是叫公事告和非公事告，注意这两个规定的具体含义啊，公事告非公事告作为一个重点啊。下边秦汉以后规定的告诉的程序，逐级告诉不得越诉，是吧？这是第一。那么西晋创立了登闻鼓制度，结合那个直诉制度，因此他对重大冤屈可以允许直诉啊，所以这就是登闻鼓直诉制度啊。第三就是一般性的犯罪，卑幼不得控告尊长，否则以不孝罪来论处啊。第四就是严禁诬告，诬告者实行反作，所以四个限制啊，实际上对后来也是有直接影响的啊，所以这四个限制要重点注意。第三，元朝诉讼制度的变化，这个是去年大纲新增内容，要特别注意，要作为重点啊，因为它很有特色啊。第一个就是它在法律当中、立法当中规定了专门的诉讼篇目，这就是在那个大元通知里面专门有诉讼这种篇目。这是以前从来没有的啊！以前呢，关于诉讼程序方面的规定，往往是混在这个实体法里面，就是在刑法典里面做出规定的啊，没有专门诉讼这样的篇目，也没有这样的名称啊。所以这是元朝首创的，标志着实体法和程序法在逐步分离，也就说明元朝的已经对这个程序法有了相应的有关认识。第二个啊，就是规定了诉讼代理制度。诉讼代理主要适用于两类人，也就是这两类人啊，遇到案件可以不直接出庭，而由他的代理人啊来代理。一类人就是年迈的老人或者残疾人，不便于直接出庭。还有一类就是退休或者暂时离任的一些官员啊，他们都可以不直接出庭啊，委托代理人。那么这个代理人的资格，大家注意，一定是他的近亲属，并且是男性亲属，女性亲属不可以做代理人啊。所以这个重点注意一下，好吧？好，这个第二部分啊，第二个程序就是审理了。审理第一个就是周礼首次规定了五听这种审讯方式，从此以后历代对官员都是这样一个基本要求啊。他的分析我就不在这说了。啊，因为前面讲基础班讲的比较详细，啊，对法官基本要求是吧？下边春秋绝狱啊，就审理过程中出现了儒家化的这个规定，是汉武帝采纳董仲舒建议以后出现的。我们来看下边，第一，产生汉武帝时，董仲舒最先提出的啊。第二，概念，什么是春秋绝狱是吧？第三，原则。就是基本原则，就是论心定罪，根据人的主观动机。也就是说，这个主观动机是按照儒家的经义，也就是说春秋这种经典，它这种礼教标准来判断人的这个主观动机是否是善还是恶，从而确定人的刑事责任。所以它跟法律的标准有时候是冲突的啊。那么第四就是它的影响啊，这个影响实际上就是把经义引入，把儒家经典礼教道德标准引入了司法活动，变成一个司法裁定定罪量刑的一个标准，这样实际上冲击了司法活动，所以意味着司法制度的儒家化啊。好，春秋绝狱作为一个重点啊。下边居宴分司制，居宴分资是宋代开始有的，就是我们说审和判相分离，不能由同一类人啊来管
就分别有两类人，分别管审或判。翻译别推议是指重大案件或者翻案申诉案件出现这种情况，就要更换司法机关重新审理啊，这叫别推啊，就是另外来审理啊。物宪法是民事诉讼时间的有关限制，主要讲就是进入农忙的农务季节不得受理民事诉讼案件，只有到了冬季的农闲才可以受理，所以这叫物宪法，也是中国古代很有特色的一个制度啊。判决啊，最后一个程序是判决，判决要向当事人来宣读，这个宣读呢叫做读居，当事人不服可去请求复审，这叫起居，所以这两个程序是必须的啊，所以中国古代的规定啊。好了，这是以上的关于这个诉讼审判这个制度啊。好，咱们休息一下吧。这个是怎么念？匹。这是什么意思？一匹布的匹。哦，匹布，就是它牵。